凤凰花开的路口啊，又是一年毕业季。我现在在深圳华侨城生态广场。每年的六七月份，很多大学生在凤凰花开的路口纷纷离开校园，走向社会。凤凰花开的路口就是青春的路口，人生的路口。这个视频我带大家欣赏一下凤凰花。这里是深圳欣赏凤凰花的一个最佳的地点。这里是华侨城生态广场。由于最近下雨啊，很多凤凰花被雨水打落了，满地都是。凤凰花的花语是离别、思念、火热的青春。有一首校园民谣叫《凤凰花开的路口》，写的就是校园恋情在凤凰花开的路口相遇、相恋、离别。凤凰花开的好娇艳，娇艳动人。在这里随便一个镜头都是风景大片，很浪漫。这一片凤凰花好漂亮，上面有一个赏花的平台，我们上去走一走。我们从这边上，现在不是节假日啊，很多年轻的小姐姐都在上班，所以游客不是很多。哇，这个视角好漂亮。跟女朋友来这里走一走还是挺浪漫的。这个周边都是南山的豪宅区啊，房价均价达到了12万一平方。这一片凤凰花海超漂亮，很多小姐姐都在拍照。林志炫的《凤凰花开的路口》，你会唱啊，不能跟大家坑两句。下面一起跟随我的镜头来欣赏深圳凤凰花开。我会好好的，花还香香的，时间一直去，回忆这美丽，我是想着你，一直想着你，你在我心里变成了秘密。不要说你爱我，你想我，如果你的心里没有这么做，只是勉强的敷衍我，我知道了会很难受。我要你默默走，不回头，我会清楚明白你要的是什么，无需勉强的安慰我，说奇怪的理由，到现在还是深深的深深的爱着你，是爱情的友情的都可以，那是我心中的幸福，我知道它苦苦的，到现在还是深深的深深的爱着你，是爱情的友情的都可以，那是我心中的幸福。
福，我知道他不哭的。我说你爱我，你想我，如果你的心里没有这么做，只是勉强的敷衍我，我知道了会很难受，要你默默走不回头，我会清楚明白你要的是什么，无需勉强的安慰我，说奇怪的理由，到现在还是深深的深深。